嗨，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熊妈妈。今天给熊妈妈分享的绘本故事呢是如果你不早点睡觉。这里是笑眯眯幼儿园，早上小朋友们都在幼儿园里开心地玩耍。咦，阿猫怎么了？最近他经常迟到，而且总是一副无精打采的样子。看到阿猫不愿意和大家一起玩，河马老师很担心。这时小兔子跑了过来，阿猫，我们一起玩吧。你想玩小汽车还是想搭积木呢？要不玩过家家？你到底想玩什么啊？小兔子有点不耐烦了。可是所有玩具都被他们占了，我有点不想玩了。原来是因为这个，明天你早点来幼儿园吧，想玩什么就玩什么。听了小兔子的话，阿猫问：早点儿？怎样才能早点呢？开跑车，坐新干线，或者乘飞机？对呀，搭乘速度很快的交通工具。才不是呢，你应该早点起床。小兔子有点担心阿猫。阿猫，你今天几点起床的呀？9点。9点？我看你不该叫阿猫，应该叫懒猫才对。那你吃早饭了吗？没有时间吃。你昨晚几点睡的？11点左右。11点？你怎么那么晚才睡呀？睡觉前你都干什么了？阿猫回忆了一下昨晚的事儿。吃晚饭，然后看了会儿电视，又洗了个澡，接着吃了点零食，之后打了会儿游戏，最后还偷偷玩了会儿妈妈的手机。喂，睡觉前不可以玩游戏的。小兔子非常吃惊。不能玩游戏吗？玩游戏和玩手机都会让你睡不着觉。阿猫，不好好睡觉的话，你就会没精神，还容易感冒，说不定还会因为心情不好和小朋友打架。总之会发生很多不好的事儿。今天我不想玩，也是因为没有好好睡觉吗？应该是的，不过只要好好睡觉，你就没事啦。那我现在就去睡觉。不是现在，阿猫，今天吃过晚饭，你先洗个澡，等天黑了再躺进被窝。每晚睡觉前，我都会让妈妈给我读绘本。第二天太阳公公出来了，我就会起床。我们要趁天黑的时候睡得饱饱的。阿猫，明天你早点来，咱们一起玩。所以今晚你要早点睡觉哟。我知道了，今晚我一定早点睡觉。回家后，阿猫按照小兔子说的那样，吃过晚饭，去洗了个澡。睡觉之前没有玩游戏和手机。然后阿猫让妈妈给他读绘本，他听着听着就进入了梦乡。妈妈躺在身边，阿猫觉得暖暖的，幸福极了。第二天早上，阿猫在暖暖的阳光中睁开了眼睛，他轻轻松松就起了床。
因为起得早，阿猫和爸爸妈妈一起吃了早饭，换衣服、刷牙，全都是他自己完成的。我们出门啦！阿猫牵着妈妈的手，开开心心地去了幼儿园。河马老师早上好。阿猫早上好，今天精神不错嘛。阿猫一大早就很精神。小兔子早上好，我们先玩捉迷藏吧，然后去沙坑玩。小咪咪幼儿园的小朋友今天个个精神十足，美好的一天开始啦！